狐狸猫一行人来到大卖场买饮料，看来看去，他觉得其中一种饮料看起来好好喝。黎黎说：“我也这么觉得，我们买一些回去喝吧。要买多少呢？”麦麦想了想，不知道一打够不够，还是再买多一点呢？小树蛙觉得应该够吧，毕竟一打有12瓶呢。狐狸猫点点头，从架上拿下一打饮料，放进购物车里。他们买完后回到教室，开始享用饮料。小树蛙突然放下饮料说：“我们知道常用的计数单位可以用一打来表示12个，那么原子呢？”狐狸猫说：“是不是也用1粒原子、2粒原子，用个数来表示？”黎黎疑惑地说：“原子尺寸非常微小，用个来描述似乎有点不太方便。”狐狸猫说：“这样到底该用怎么样的计数单位来描述原子比较合适呢？”小树蛙说：“你们都答得很好。事实上，狐狸猫的答案也是科学家最早期尝试使用的方式。但你们记不记得原子的尺寸？原子其实是一个非常小的粒子，比细菌、病毒都小很多。事实上，1粒沙子里就含有很多很多的原子，科学家根本无法一个一个去数来得到正确的数字。因此，科学家用摩尔做单位来描述原子的数量。”麦麦一边喝着饮料，一边问：“摩尔到底是什么啊？”小树蛙说：“摩尔这个词原本是拉丁文，其意思是指一堆、一团。也就是说，科学家不能确定到底有多少个，就用一堆原子的方式打包计算来描述原子数量。就像你去买米，你也不会说要买几颗米或几粒米，而是用几包米或几袋米来表示所需要的数量。”小树蛙推了推眼镜，接着说：“而根据国际度量衡局的定义，一摩尔是指拥有与12克的碳12所含原子数量相同的粒子，其物质的量为1摩尔。早期科学家无法确切知道1摩尔的原子个数，但之后透过一些实验，已经有办法测出确切数值，而这个数值非常大，1摩尔原子大约等于6乘以10的23次方个原子，也就是6000亿兆个。”麦麦说：“哇，这数字也太大了吧！”小树蛙说：“这是因为原子很小又很轻啊。结合到之前的定义，我们需要拿很多很多碳12原子，才能称到12公克的重量。而这个数字6乘以10的23次方，为了要纪念意大利科学家亚佛加爵，又命名为亚佛加爵数，记作 NA。” 狐狸猫说：“我懂了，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个东西里有多少个原子，只要把那个东西的摩尔数乘上亚佛加爵数，就能知道了。”提到摩尔，小树蛙说，北美有个独特的节日——摩尔日。1991年，美国的高中化学教师社群发起将每年10月23日定为非官方的节日——摩尔日。北美科学家为了向亚佛加爵致敬，因为亚佛加爵常数正好是6.02乘以10的23次方，所以通常在当天早上6.02分开始，至晚上6.02分举办活动。小树蛙说：“还记得我们之前学的原子量跟分子量吗？它们跟摩尔和亚佛加爵数有很深的关系。摩尔数乘以亚佛加爵数等于原子个数，原子个数除以亚佛加爵数就会得到摩尔数。”麦麦接着说：“我知道另外一边怎么计算，摩尔数乘以原子量会得到质量，相反的，质量除以原子量就能得到摩尔数。”介绍完摩尔之后，小树蛙请狐狸猫帮他称1摩尔的小苏打粉。请问狐狸猫总共要取多少质量的小苏打粉呢？
狐狸猫将今天学到的知识进行整理，拥有与12公克的碳12所含原子数量相同的粒子，其物质的量为1摩尔。1摩尔的数量约为6乘以10的23次方个。为了纪念亚佛加爵先生，6乘以10的23次方个称为亚佛加爵数，简记为 Na。用摩尔为单位来计算化学反应的分子数量非常方便。摩尔数和物质的质量或数量可参考下列关系式来转换。最后，和狐狸猫与小树蛙一起来脑力激荡吧。想一想，如果国际度量衡局不是定义12公克的碳12为1摩尔，而是以其他质量克数来定义摩尔，是否会影响1摩尔原子的个数呢？欢迎在下方讨论区留言哦。